my god， 我现在很紧张，因为这边的情况跟之前有点不一样。你有看到很多人都在看着我们吗？他们好像知道这件事情哦。我们这几天去了那么多家，他是第一家不要跟我拍照的。你陪我长大，我陪你变老，由堂记兄弟饼家温馨呈现的这个感动企划，我们上一次呢就已经做了母亲节特辑，怎么可以偏心呢？今天呢就要来做这个父亲节特辑啦。大家好，我是这个企划的爱心小天使，有没有看到一个翅膀在这里？我叫 Ribbon 黄若曦，很开心我们今天可以同样的为大家进行这个企划。再次跟大家说，如果还没有看我们之前母亲节特辑的话，可以到这边去看一下我们上次做的母亲节特辑。今天呢，我们一样会做这个父亲节特辑，一样是到三个不同的家庭去探访三位爸爸。今天呢，我们一样要为这些没有办法回家的游子们，到他们的家里去把一些爱送到他们的家。事不宜迟，我们马上到第一间家去吧。Let's go。现在来到这间家呢，是慧彤的父母亲的家。慧彤的情况呢是蛮特别的，因为他去年MCO 期间，他其实是还在家里的，一直到去年的九月，他才到台湾去念书。所以我今天就是想要去探访他们的慧彤的爸妈，然后为他们送上一些祝福，希望他可以解一些的思女之情。好吧，走吧。Hello， 安迪。请问这里是慧彤的家吗？对呀。是慧彤就是希望我们来送一些礼物给你们。其实原本呢，我们是要送给他的爸爸的。你们他的爸爸有在吗？不在。没有关系，其实送给你也是可以，因为这个是我们的双亲节的特备来的，我们就是送一些小礼物，然后还有一些花。谢谢大家。对，我想问安迪，就是会很不舍得。因为我昨天采访了一些家庭，发现说爸爸才是特别不舍得女儿的那个人。但是我觉得妈妈也是会啦，对啦，也是会的，她有另外一个女儿陪伴。她现在在找这工作，现在还刚读完书啊。没事啊，慢慢来。我们有一个视频是要给你看的。嘿，这个是慧彤让我们给你看的。爸爸妈妈，你们远在台湾的小女儿在这里祝你们双亲节快乐。虽然呢我很少打电话回去跟你们聊天啊，关心你们的，可是呢我内心还是很想念你们的。所以在这里呢，希望你们好好照顾身体，祝你们双亲节快乐，爱你们哦。安迪再送你一个小蛋糕，这个蛋糕还有这个饼干啊，都是由我们堂记兄弟饼家准备的。去了那么多家，他是第一家不要跟我拍照的。可是因为我理解啊，因为有些人就是比较内向啊。像我们其实这个企划呢，之前是有很多人都写信来想要参加，希望我们去探访他的父母亲啊。但是一提到说可能我们会去他的家做一点拍摄，就有些人就却步啊，觉得讲说怕父母亲会不喜欢这种被打扰的感觉。所以再次要谢谢这些所有的参与者。我们现在就要去下一间家 ，Let's go。Oh my god！ 我现在很紧张，因为这边。
边的情况跟之前有点不一样，你有看到很多人都在看着我们吗？他们好像知道这件事情哦，因为我们其实是跟这一个当事人的哥哥在联络，然后当刚才我们一进来的时候，哥哥就一直在看着我们，然后也有来跟我们讲话，我觉得他父母亲可能已经知道了，不好玩了，出发。我们是代表你的女儿佩仪来送礼物给你们的，这是双亲节送给你们，谢谢，谢谢。OK， 是这样子，是因为 MCO 的时候很多人没有办法回家，就是时间太长了，然后没有办法见到爸爸妈妈，就很想念他们。然后你的女儿呢，也是想说，她去读书这样多年都很少打电话回来，她觉得很伤心，然后一直到有一次收到妈咪的讯息，跟她讲有什么东西都可以跟你分享这样子，所以她就觉得以后会如果有机会的话，她要多点回来找你们。然后她也想要我们就是跟你们说，即使她没有回来，可是她还是很关心你们的。这边有一个她的影片给你们看。一年多的时间没有跟你们见面，真的很想你们，我想跟你们说，谢谢你们养大我，帮我读书，送我去国外念大学。出了社会之后才发现，你们真的真的很辛苦。我想跟你们说，谢谢你们，还有，我爱你们。希望这次有给到你们惊喜，因为我知道你们也很想我。希望他可以 早点回来，我们都很爱他呢。你陪我长大，我陪你变老。经过这里斯当莱亚的话，记得一定要来支持安哥安弟的档口，他们是卖台湾餐的，刚才我有试过，非常的好吃，所以大家可以来多多支持一下。祝你们双亲节快乐，谢谢。谢谢蓝静。这是我的专辑，送给你们。谢谢。好，谢谢。拜拜。有钱了啊！谢谢，拜拜。我们现在呢，就来到这一家，我觉得是这几天我们去的那么多地方里面，这个女儿跟爸爸离的是最遥远的，因为她在沙地阿拉伯工作，然后工作了好多年，现在都没有机会可以回家，尤其是这次疫情让她感觉想要回家的那个机会更加渺茫哦。所以我觉得这个她爸爸妈妈应该是非常非常想念她的。我们现在要去她的家，听说她的家只会有爸爸一个人在家，妈妈是不在家的。我们现在过去看。我可以进来吗？是刚刚回来是吗？是啊，刚刚。哦，你的女儿佩婷叫我们来送你一点小礼物。谢谢谢谢。这个是双亲节的。哎呀，然后你会很想念她吗？一定的啦。佩婷呢，其实有录了一个 video 要给你看。爸爸妈妈 ，Hello。疫情期间不要乱乱跑，要照顾好自己。等我赚够钱，我就回来啦。爱你们哦。他开心就好了，开心健康，健康了，他也是希望你们开心健康，不要乱乱跑咯，不要乱乱跑。这个是堂弟的蛋糕来的，非常好吃的，谢谢，这些全部都是堂弟送给你的，谢谢。你陪我长大，我陪你变老，对呀，谢谢安哥，谢谢谢谢，不好意思打扰你啊，拜拜，拜拜。今天呢，堂记爱心小天使我瑞本黄若曦的任务已经都顺利完成了。我们已经去了三间不同的家去拜访三个不一样的爸爸。虽然说今天很可惜，有其中一间家因为他的爸爸不在家，所以是妈妈出来带领那个小礼品。但是我觉得还蛮有趣的。爸爸通常都是会比较，
不善于表达，什么东西都是收在心里的。不管我们工作啊、学习啊再忙，都不要忘记给家里打个电话。希望大家可以多点把时间留给真正爱你的人，留给值得你去陪伴他们的人。希望大家看了这两个企划以后呢，可以多多分享出去，也希望大家看完以后可以跟你的爸爸或者是妈妈说一声谢谢你，我爱你，我想你，什么样都好。谢谢大家，你陪我长大，我陪你变老，是由唐记兄弟饼家温馨为大家呈现的感动企划，希望有感动到你。祝大家双亲节快乐，谢谢唐记。Ribbon。哇，我其实斜眼已经看到了。好，谢谢。感谢你今天陪伴我们一起。谢谢，谢谢唐记，谢谢。其实我也想问，为什么你们会想要有一个这样子的企划？因为我们的品牌其实我们是在打比较注重亲情啊，我们就是专门是讲是传承感恩这些的一些比较理念，对，我们比较传统的，所以希望这一次可以帮到，因为刚好现在是 MCO 期间嘛，所以希望可以帮到在外地的游子啊，或者是比较想念爸爸妈妈的，可以帮他们做一个 surprise 给他们的父母。所以就刚好我们这个企划，因为刚好跟到你一起谈到这一个企划的时候啊，刚好你也是很想要一起参与什么的。所以如果在看这个视频的你们，如果你们也想说这个企划我很想参与，但是这一次没有选中我们，没关系，我们还是会有机会的。因为唐记接下来呢还是会有很多很多在不同的节日呢为大家送上不一样的惊喜，只要随时守着唐记的 Facebook 就会得到最新的消息啦。谢谢大家，拜拜。